你有没有什么那个剧情需求？那个那姐姐配合我觉得应该是会在学校的部分。学校哇，很遥远然后呢。这是可能一个比赛，就是假如我赢了，那放学就陪我走回家。哦，这样子。哎呦，约定好的感觉。对对对，真的好青春，好纯情对哦。走回家，走回家。他是你什么喜欢的人？我是跟你什么关系？班导。训导。可以，就是你看起来像他同学的家长。收他的包包，收小同学家长辣妈。会这样，好可怕。准备剧情有我知道同学的姐姐比较合理了，同学的姐姐好不好？阿强强，你就是觉得他也不错，可是你知道他是你同学的弟弟，对他就是要拒绝，但是内心又想要的。你戏太多了。希望你可以呈现出来。然后3、2、1 ，Reaction。跟我打一场乒乓球吧，没问题啊，直接来。伪娘是不是？没问题啊。不分上下。没有，我赢了。他就赢了，陪我走回家吧。陪我走回家吧。陪你走回家。没错。走一点点应该没问题啊，来吧。可以，走。你看，你刚刚那个，你没有表现出那种爱他的感觉啊。对，因为我要拒绝他，我是同学姐姐，我不要再抓了。你同学姐姐就多一点。同学姐姐。不能乱表达爱意，这个不行啊。你要表现出要又不能要。而且可以等球来了再打。哦，对对，球来了。对啊，你是什么？然后自己说不分上下。好。有被电到吗？有啦，其实是很可爱的啦。好了，可以走一段，好不好？谢谢。没有，他真的是可爱，可以让你想到以前高中时期那时候，对，那时候的，对，小时候没有想那么害羞，然后不敢牵手那样啦，对啦。OK 啦。好，谢谢。哎呦，未来很帅哟。加油！好了，感觉等下就要发红包了。我的妈呀！谢谢帝翁，谢谢。对啊，就是觉得他们真的是就是非常的年轻啦，就是很少可以再看到这种很年轻的这种感觉。对现在男生都不会给我这种感觉。哎呦，现在很流行那个养成系偶像，就是你可以看他们一起长大那种感觉。对啊，然后他们做可爱的事情，对，很好奇帝翁20年后长怎样。这样看哦。这样怎么看？他20年后才跟我们一样大。好奇，那是我55了呢。没有35加20，对，55，我快60岁。哇塞！哎，请问你弟翁的妈妈几岁？他不让我讲，但是他40。叫妈妈，天哪，我就生得出他，跟妈一样大哎，真的耶！天哪，不然我讲，但他40。其实我也生得出他耶。 20啊。你知道吗？因为芭蕾舞的人，他们都是有一个态度，很漂亮。每次上芭蕾舞，那他们进教室都会有一个这样上课哦，好像有人是那种感觉，有一根线牵着你，对，都拉着你走，然后放音乐。对。OK， 好，然后就开始折脚，因为我现在穿高跟鞋没办法折脚，折来折去。好，既然吴大姐这么想体验芭蕾的话，压脚背了，这一段就由您来上来。你看看，跳舞哦，好专业，哇塞！天啊！我们做简单的天鹅手，所谓的预备位在哪？从放松在两旁，对，这样子放松。记得手肘骨头一定是朝正旁边，对你才会有一个 curve， 这边有一个圆圈，像抱一个小球。然后到这之后，我们的双手往上，这样子往上拉。哎，我今天衣服完全没有办法跳芭蕾，真的吗？好脚也不行，手也不行。好，那没关系，那我们就你就继续教，我就随时可以改动作，真的这样子，我们就从预备位放到移位就好了，到移位，然后我们开左手，这样打开，看着自己的手之后哦，这样子哦，就跟游泳是一样的，我们会像在水里延伸，慢慢的把它放下来，然后再起来一次，可是要小心肩膀不能这样动，肩膀不能波浪。你在做的时候，大家会把它打成太极，说你的
我们会像芭比娃娃一样，我们的关节是卡住的。会单手之后，我们就做双手打开，然后延伸的时候会延伸往外，慢慢放下来。就是这样，所以会像有一个手流，会有一个水流的感觉。水流，就是最早的 popping 跟电流舞是靠芭蕾演芭蕾来的，就是因为他们这个一节一节做过来，你怎么也会啊？就是靠，对，以前就是一节一节的，就是所有的舞都会。哇，好强哦！那你可以穿这样 popping 给我们看。我还可以跳拉丁。你跳 popping 求你了。我们随机给他一首歌，你从芭蕾，然后我们转变成你的其他舞风，对，可以吗？好，我是专业舞者，你要唱几个进去都可以。无所畏惧，预测一呢。哦，喜欢哦。哇，好丝滑 ，popping， 还没。popping， 哦，哎呦，它是结合在一起。老师什么都会跳，所以下一段就是 turn， go turn， 好，那是莫格栓，那个蟾蜍那个。一切都很好，直到蛤蟆功一来，对，水掉了。我想说怎么有那一招哇，好新哎，那招不容易。那是一个招吗？还是你不小心的？这个是我专门拿来帮学生拉筋，很厉害。对，是有方法。芭蕾的转圈非常漂亮，很漂亮，太漂亮了。芭蕾舞，常常在跳舞的人就要学这些。我们可以揪团，然后一起去上芭蕾舞。我想上哎，会好漂亮，体态会变很漂亮。对，会那你拉筋，我以前上台在台上，他是直接上来抓屁股的，抓屁股抓龙根的。哎呦，你们受到的委屈我都受，我也是这样过来的。就像我说，我不会去拒绝，伟忠哥说你不要去拒绝，你去接受，顺天意做事，逆个性做人。这不适合这个。不要这么帅的讲出不合理的话，好不好？不能碰人，不能碰人。我跟你讲，没有错，就1次2次我接受了，但第3次我真的没办法接受，因为他真的抓痛，他把你弄痛，对，弄痛我了，我就真的客停了，灯打开我就当场走人。啊，你真的生气。所有人300-400个人在台下，我就当场走人了，然后就去报警了嘛，因为你真的有点过分了。你说抓一下就算，你抓他不放。你怎么走？不放。你讲话，抓了不放。比如说你对啊，后面他就解手，你会一抓就抓了就不放了。怎么可能？就拉着你这样子，然后一堆同学跌倒，被绊倒了。不是有些人说哎呦就这样绊倒，这件事情是不对。什么都聊，什么都不奇怪。哇，这句话好老派。快来订阅小姐不吸地，记得分享、按赞，还有开启小铃铛哦。小铃铛是我要讲，开启小铃铛哦，铃铃铃。